哎呦，安妮哈西哟，大家好，我是志强。这一个星期，我们来看一看 ROX 里面有什么精彩的活动呢？那依然呢，还是有这一个副本竞速排行榜。那一共有三个副本，就是月光洞穴、失落神殿，还有海盗船长室，分别就是炼狱模式、普通模式还有困难模式。这个就要组队，然后跑得越快，就可以获得这些奖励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全民挑战。这一个呢，一天呢需要过三个副本，完成六个任务呢，可以拿到14个喵币。那活动一共10天，所以我们一共可以拿到140个喵币。那我们来看看兑换的这一个有什么东西呢？是相比之下兑换的来比较值得的。那我个人会推荐就是这一个气魂自选包，这个就是要起影装旗的材料。那一个盒子里面会有10个材料，这里可以兑换30个，所以一共会获得300个影装旗的材料。这已经可以算是收集了一半。那另外一半呢，可能你可以在我们的这一个交易行上面去拿材料，或者是熔炼一些金武器的。那大家都会很好奇的问，就是一千呢，这里也是有这个银装的材料啊，也是选择器魂啊，那应不应该值得去换呢？我是个人不会太建议去换。如果你是有多的水晶的话呢，是可以去换的。那相比之下呢，这一个会来得比较便宜，而且数量也比较多。除此之外还有什么东西是可以去的？如果大家是有收集头饰的这一个爱好者呢，你们都可以去兑换这一个头饰的。那头饰呢是只有一个卡槽。所以是没有两个卡槽的头饰。那另外呢，大家都会还会有说，有什么值得去换呢？然后我在这里呢，我会建议大家，如果想要碰碰运气，你们可以花一个6000的水晶，因为一个喵币呢大概是1000，所以呢，在这里呢，6000的话，你可以换一个神秘盒子，那神秘盒子有机会可以获得18888的水晶，同时呢，也有可能获得其他的一些奖励了。那我自己呢是有测试了，就是换完兑换30个，所以其实有点小亏，但我觉得拉长补短，因为我在这里呢，我是获得一个卡片自选包的。虽然是白卡，但是作为一个就是想要做卡片觉醒的，我是觉得还是值得的。在这里呢也是有机会拿到奥丁盒，我本身是拿到4个，所以4个奥丁盒你自己也可以看，在这里呢是100的奥丁，是需要用8个喵币，也就是等于8000的水晶去做这个兑换的。所以我还是个人觉得，如果想碰碰运气，就是可以拿更多的水晶的话呢，你可以都去换这个神秘盒子。但我只会说，不会亏得太离谱啦。另外这里呢也是有一个基础卡片自选包啊。如果你们没有收，有做这个卡片觉醒呢，还欠这些白卡呢，可以不用在扭蛋机那边再去扭这个卡片了。你们可以直接在这里基础卡片自选包呢，就是兑换几个就做这个卡片觉醒了。强化自选包的这一个部分呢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如果是想要做这个强化，已经强化7以上的朋友呢，是想要换这5级的这个强化金属，就只有那一个，那我是觉得是有点不划算的，因为你毕竟需要用到13000的水晶呢，你才可以换到一个材料。所以在这里也是不太建议，然后精炼呢，还有伏魔的石头呢，也是一样的。所以呢，总结来说呢，换这个气魂自选包还是最划算的。不过要换完全部的话，需要到1.5个迷恋的水晶。这个呢，就是看个人啊。如果你有能力的话，就可以把它全部给换完。如果是无氪玩家的话呢，那我会建议就是，用140个的喵币，再补贴一个10个喵币，大概是1万的水晶，你就可以换到3个，也就是30个的材料了。
如果有什么疑问，或者是有更好的建议呢，就是我遗漏的，大家都可以在影片底下那边留言，让我知道。然后在17号呢，RO 也会有一个新年的这一个活动，到时候我也会去更新这个影片啦。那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，拜拜。